这个是丝绸之路经济带核心区。我们所说的一带一路是指的丝绸之路经济带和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这叫一带一路。那么这个丝绸之路经济带的核心区，其中这个库尔勒，在南边的库尔勒，这是我们的项目所在地，也就是27团的地盘。那么从库尔勒往西，依次经过库车、阿克苏、喀什，然后到了一个边境口岸，这个边境口岸叫红旗拉普。但是红旗拉普不适合于建设自由贸易区，为什么？因为此处海拔4733米，终年被冰雪覆盖。然后过了红旗拉普之后，就进入了巴基斯坦的境内。那么这一块整个是叫中巴经济走廊，也可以叫做中巴经济带。现在已经有一条铁路叫中巴铁路，正在建一条叫中巴高铁以及相应配套的高速公路。那么穿越巴基斯坦全境，就到了这个瓜达尔港。瓜达尔港它的战略意义是什么？中国的65%的石油是靠中东来进口到中国。那么过去这个石油的路线是什么？从不管是中东哪个口岸出发以后，要走海上，从这边过来，走海上，走这边过来，这个就是我们一直所说的马六甲海峡。它的控制人是新加坡，但是不如说它实际控制人是美国。过了马六甲海峡以后，然后在中国的福建或者中国的上海，这个石油到达中国大陆，也就这个海岸线是很长，而且被美国人控制着这个马六甲海峡这个咽喉。而瓜达尔港在去年的2016年的11月13日开航以后，现在以后中国从中东买的石油就可以这儿直接到瓜达尔港，不用再去经过这么长的海上运输，海上运输的线路缩短了，就减掉了85%，直接可以到这儿。而且这一切就是这一片的海岸线不被美国人所控制。然后到了瓜达尔港之后，现在已经有消息要修通一个输油管道，穿越巴基斯坦前境，然后就从这儿这个油到的输油管道里边进入中国新疆。那么这一块它不仅仅是一个石油的问题，整个欧洲国家通过苏伊士运河过来的所有的货物在瓜达尔港进行一个装卸，然后通过中巴高铁进入到了中国新疆。但是刚才说了，红旗拉普海拔太高，喀什缺水，所以只能到距离他们最近的位于丝绸之路经济带核心区的，也就是我们的项目所在地库尔勒，在这块建设中亚自由贸易区。目前中亚自由贸易区已经是国家3批项目入库了，这个应该大家都已经听到过了，已经3批项目入库了。那么也就是在库尔勒的这个中亚自由贸易区，实际上它激活的是整个的中亚国家以及欧洲国家和中国的一个贸易的一个交易区，这是它的伟大的历史意义所在。那么说到瓜达尔港，我们也可以多说两句。瓜达尔港一直为什么没有通航？因为瓜达尔港一直是由新加坡人买断的，新加坡人给了巴基斯坦钱之后，很多年并没有进行任何一个建设，所以呢，这个巴基斯坦把瓜达尔港收回来之后，现在是让中国等于掏钱啊，中国掏钱和巴基斯坦一起把瓜达尔港开通了。那么它一开通之后，整个美国在马六甲海峡60年的布局瞬间化为乌有，这一切都被中国人所控制了，这个不得了的一个事情。OK， 好。